今天来看的是一台外星人笔记本，这是一台比较老款的了。看一下它写的是什么问题？适配器短路，啪的一下，电脑就无法开机了。啪的一下，你要说这没文化是真可怕。这啪的一下哪是这个啪呀？应该是这个，哎，好像也不是哦。等下我想一下。应该是这个啪才对嘛。啪的一下，电脑就无法开机了。那我给它接上电，简单看一下是什么问题吧。插电之后，直接就是一个5安大电流，可能没看清楚啊，再来回放一次。插电，电流直接达到了5安，电压瞬间被拉成零伏。这个呢，就是常见的大短路了，也很简单。简单来说，可能就是一个电容坏了而已。那我给它拆开看一下主板什么位置短路了吧？这个电脑呢是这位小老板从他朋友那里低价收购来的，具体有多低价，咱也没打听，咱也不敢问呢。但是这位小老板愿意花2000块钱来修这台笔记本，我估计这个电脑估计是他白嫖来的吧。这个笔记本的配置是 i7 的4代 CPU 加上一个 GTX 980M 的显卡。之前我有一台和这个配置信息完全一模一样的神舟战神笔记本，那个电脑我也就卖了2000块钱，就因为它是外星人，所以这个小老板愿意花2000块钱来修它。品牌与品牌之间的差距怎么就这么大呢？OK，已经把它的主板给拆出来了，这个主板应该是没有被修过的，看来这位小老板捡到便宜了，上面有些灰尘，先简单给它刷一下。OK，不多逼逼，开始检修这个主板。首先呢，用望远表的二级光档测一下公共点的对立阻值。插电、大电流一般都是公共点短路导致的。这边测到这个公共点的对立阻值只有6了，已经是存在短路的情况了。还有6的阻值，说明不是滤波电容导致的，应该是某一项供电的上管被揭穿了。我好希望不是 CPU 啊，来测一下吧。可以通过公共点与每一项供电电杆之间的阻值来判断是哪一项供电上管，排除了 CPU，公共点与 CPU 的供电电杆之间没有短路，还有30。那不是 CPU 的话，这个供电看一下也不是，看一下三五伏的，三五伏不出问题就好说，就怕三五伏的上管揭穿了。三五伏的也不是。那看来只有一个显卡了。对喽，就是显卡。公共点和显卡供电的电杆已经是短路的情况。OK，那已经成功的把故障范围缩小到显卡供电了。但是这个显卡供电有3个供电电杆，3个电杆与之配套的有6个复合末世光，正面3个，反面也有3个。那造成短路的可能就是这6个里面的其中一个了。可以测量一下每一项供电的 MOS 管的积极对立阻值，来判断一下是哪一个 MOS 管击穿了。这种的复合 MOS 管，它们的积极是第一角和第八角，正常情况下都有好几百的阻值，像这个400多和600多就是正常的。这边只有33，OK，看来找到真凶了，就是中间这一项供电。再测一下最右边的这个。右边这个是正常的，那现在又把故障范围缩小到了中间的这一项显卡供电上面，但是这一项显卡供电有2个复合 MOS 管，正面一个，反面一个，接下来就没办法再缩小故障了，因为这2个 MOS 管都是并联的，测起来数值都是一样的，只能用最笨的方法了，挨个拆，我先拆这一个，这个拆了如果还短路，就拆另外一个。拆了这个 MOS 管之后，等主板冷却一下，凉了之后再来测一下。公共点的对立阻值已经恢复到300多了，这个是一个正常的范围。看来就是中间这一个 MOS 管击穿了，导致的这次故障。拆了它一个 MOS 管，肯定要给它补一个回去，给它找一个同规格的复合 MOS 管给它装上。那短路的问题是已经解决了，接下来不要急于装机。这种大电流的主板一定要先检查一下这个保护隔离电路是否已经损坏。果然不出所料，这个的保护隔离管已经是被击穿了。
人保的主板就爱出这种问题，一大电流就会烧隔离管，如果不更换的话，就会导致不能充电或者是电池用不了等故障，所以还需要把它这两个保护隔离管一起给更换掉。那主板处理好了，先不要急于装机，注意到这个风扇已经有很多灰尘了，我感觉它可能从来都没有拆开清理过，从来都没有清过灰，可能这出风口已经是被灰尘完全给堵死了。既然拆都拆开了，也顺便给它清理一下。清理完成之后，接下来就可以给它装机了。先给它接上屏幕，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吧。这个大电流的笔记本，虽然说19伏达到了它的显卡核心上面，但是这个显卡还是比较耐，抗打击能力比较强。所以它不是那么很容易坏，它不像 CPU 啊。如果是 CPU 供电的散管被击穿的话，那估计这个电脑就凉凉了。OK，现在已经可以正常的点亮屏幕了。摸显卡，显卡也有温度了，说明显卡也工作了。这个显卡供电应该是已经正常产生。给它装个内存，接个硬盘，进系统测试一下。进系统测试呢，已经是功能正常，显卡也还健在，也能跑得起来。那这台笔记本就算是已经修完了，哎，这小老板给了我。Hello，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今天来看一个戴尔的 XPS 笔记本，说是开机不显示，风扇能转。戴尔的 XPS 做的也是比较轻薄的，非常的漂亮。OK，先接电看一下什么问题。这里有一张戴尔售后的检测报告，上面说是 CPU 坏。给它插上电源，看一下是什么故障现象。按下开关，电脑能正常开机，电流能跳上去。这个电流跳的也是比较欢快的，但是屏幕没有任何显示，按键盘的大小写切换灯也不亮。看电流呢，是已经开机了。但是这个屏幕不显示，键盘的大小写指示灯也没反应，看起来好像真的是 CPU 坏了。先拆开后盖看一下什么情况吧。这个 XPS 的内部结构还是比较紧凑的，电池占了其中一大部分，主板只有这么小一个。这个 BIOS 芯片这边有焊接过的痕迹，看来 BIOS 已经是被人刷过了。那我也给它刷个 BIOS 试一下先。万一是之前维修的师傅没刷好 BIOS，这不就让我捡漏了吗？OK，给它装上散热器。这是一个 i7 的 CPU，就用了一根小铜管。刷完 BIOS 再来试一下能不能捡漏哦。开机之后好像跑的还是一样的电流，一样的故障现象，一样的黑屏。等了很久也没有显示，也没有掉电，好吧，看起来应该不是 BIOS 的问题了。把主板拆下来看一下，这个主板也是比较小巧的，也很干净，没有看到什么进水腐蚀的地方，一切都是那么的正常。这个主板它没有内存槽，它的内存颗粒是直接板载的，CPU 是板载的，内存也是板载在主板上面的。那这种情况也不能带换内存测试，要命的是这种电流，看电流的话，可能或许也是内存的问题啊，这就不好判断了，内存和 CPU 都可能会导致这种故障现象。那怎么办呢？可以用诊断卡看一下这个主板跑什么代码，这个主板它预留了这个 LPC 跑码的接口，我们可以从接口飞线出来，飞线到诊断卡上面，就可以看它跑码了。OK，这边线已经飞好，就在这个位置。主板预留了这么一个接口，飞了差不多大概7、8根线，把主板的 LPC 信号送到诊断卡，看一下跑什么代码。OK，给它接上电，然后按下开关。哎，诊断卡跑码了，是有跑码的，最后的代码停在了78。有跑码就好，我就怕它不跑码。卡78，关机，再来跑一遍，看
看一下能不能跑过内存。已经过了内存了，它跳过了553B4F，一路跑到78停住。那通过跑马卡的结果呢，可以判断它已经跑马过了内存，那应该跟内存没关系了，十有八九就是 CPU 坏了。那不多考虑，直接把它主板架上 B 接，把它的 CPU 给取下来，再换掉。OK，现在已经换好了，这个是它原机的 CPU。现在再接上屏幕，看一下跑什么电流，能不能点亮屏幕。开机，看电流好像跟之前有一点点不一样了，跳变得更欢快了一些。哎，掉电了！再好的笔记本第一次开机都会掉电一次。哎，差不多应该可以亮了呀。等了一段时间，久违的戴尔 logo 终于是出现了。OK，可以开机进入 BIOS。今天的维修视频就到这里，明天见。